还好杀了一个，不然就尴尬了。还好杀了两个，更尴尬，不然。最后一枪吧。有没有垂直握把？有没有垂直握把？垂直握把，垂直握把，垂直握把。急用。就他妈没有。有。谢谢。哇，这个也是个垃圾啊！啥东西？哎。哎，谁吧？啊！他。还你！就他打死！还你！地上！哇，他欺负你，仓鼠！怎么了？他妈没事！怎么了？没事！没有事，我要握把。有，我握把没了。谁拿了我握把？你告先告诉我。没有人拿你握把。仓鼠，我有三只头！仓鼠，我有三只头！抱我！我要握把。握把是另外拿的，另外刚刚还准备我把给你的三只头，刚刚另外也拿了。你别吃了，我枪屁股！我突然明白了什么，我靠！不要枪屁股。哎，你死干给你个直角的咋样？要吗？对吗？你拿直角吗？要啊！那我把直角的给你，然后你把垂直的给他，不就完了吗？对吗？丢了！哎呀，这个天有点晒。我没有啊！啊，啥都没了，啥都没了，我把没了，头也没了。头呢？我跟你说，这事儿你就怪令北。我本来有两握把的，两握把全没了，头也没了。他靠，源头还没，源头没。我本来有两握把，啥都没了。待会儿再回来。标个点，哦，标个点，走，先放着。你要干我吗？我跟兄弟讲，仓鼠王有三级头就有三级头，你们告诉我干嘛？我难道会抢他了吗？没有啊。我会抢他了吗？如果他有，不会呀，我又不是那样的人，他绝对不是这种没有屁眼的人，藏三级头。怎么可能？不可能是这种没屁眼的人。但是听着他刚才的反应，这个逼肯定是藏了个三级头。你他妈快点告诉老子，三级头你他妈藏哪里去了？没藏三级头。看着，你们有没有？我跟你讲个事啊，从前有个人骗我，然后他死了。哎呀，有三级头，我想起来了，有三级头。哪里呀、啊？成点。带我去拿吧。哎，走。突然想起来，确实是有这么个东西啊。我还以为你，哦，原来你是忘记了。啊、哦，忘了，怎么可能是那种没屁眼的人呢？